2018年11月17日，上海，张智霖、袁咏仪现身机场，号称娱乐圈模范夫妇的两人这次似乎吵架了。只见静静姐先是和张智霖大声争吵，张智霖一脸无奈低头看手机，之后袁咏仪便双手插口袋，丢下老公疾步前行，张智霖在后面相距2米的地方慢慢前行，两人互不理睬。